大家好，我是跳叶步舞的佩佩，今天为大家讲解一个叶步舞基本步轻浮波浪步。来看背面，第一步，右脚前甩；第二步，右脚回勾侧甩；第三步，右脚前侧甩。轻浮波浪步的轻浮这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再加上一个波浪步，右脚脚跟点地，脚尖点地，再一个后卡，右脚的轻浮波浪步这就完成了。接下来看左脚的轻浮波浪步，我们用右脚一个奔跑来衔接。第一步左脚前甩，第二步左脚回勾侧甩，第三步左脚前侧甩。接下来再加上一个波浪步，左脚脚跟点地，脚尖点地，再一个后卡，这样左脚的轻浮波浪步也就完成了。我们继续重复，用一个奔跑来衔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一个奔跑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一个奔跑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慢慢练习，熟练后加速跟音乐。舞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别忘记长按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我们的爱情就像书中情节。